世界大赛结束之后，接下来的重头戏就是个人奖项及休赛季操盘。今年最大咖的自由球员不是别人，正是二刀流大谷翔平。不过在他进入自由市场前，洛杉矶天使也提出合格报价，也就是一年合约。大谷理所当然很快就表达了拒绝。但对于天使这个举动，看到网络上很多人都有不同的解读。有些人认为天使没有诚意，也有人认为是不是因为大谷有伤。但合格报价并不是这么复杂，决定提出的原因也跟诚意无关。借着大谷成为自由球员的机会，我们来带大家从头了解什么是合格报价。为了保护小市场球队没办法花大钱留住顶级球星，大联盟创造出一套选秀签的补偿制度来弥补球队损失。简单来说，就是把球员分成 AB 级，在藉由被签走之后给予对应的补偿选秀签。2013年开始，大联盟改成合格报价制度，俗称的 QO。 对于取得自由球员资格的选手，母球队可以提出 QO， 若选手同意就续留一年。至于 QO 的薪水，则是以当年薪资前125名的平均所取出。每位球员一生可以被提出一次，而且要是该年有被交易，那么母球队也不得提出 QO。例如今年被游击兵交易来的左投 Jordan Montgomery， 虽然在下半季跟季后赛大放光芒，但仍旧不具备 QO 资格，所以游击兵只能放他进自由市场。而在实行 QO 制度后，受到最大影响的是那些成绩中上或是打得很好但有点年纪的球员。因为新球团签下这些身上绑 QO 的球员后，除了会少一支签，被拔签的问题不单是少选一人而已。大联盟选秀前十轮的每个顺位都有对应的建议签约额度，这些额度加总被称为选秀金池，球队可以在额度范围内自由分配。例如前面用高顺位挑选冷门新秀，把省下来的钱放在后面，但如果签下带有 QO 的球员，除了少掉一支签，连带该签位的对应签约金也会消失，降低选秀金池的总额，对于球队该年选秀的操作都会被影响。这也让球队在评估是否要签下含有 QO 的球员时会更加谨慎。一部分球员选择等到隔年选秀会结束再跟新球队签约来解决这个问题。虽然给予球员 QO 能让球队获得补偿，但还有很多因素要考量。以今年来说，有两名选手没有获得 QO 值得让人讨论，分别是费城人的一垒手 Rhys Hoskins 以及水手的 Teoscar Hernandez。 Hoskins 今年30岁，扣掉新人球季跟缩水赛季，年年都有至少27轰的输出，搭配优异的选球能力，是球队的中心棒次人选，但却在今年季前热身赛十字韧带断裂，整季一球未打。虽然 Hoskins 伤后实力仍值得信赖，以他的身手拿 QO 价也不贵，但考量费城人的薪资已经爆表，现阶段还要想办法签回 Aaron Nola。 Harper 在开刀后在一垒适应良好，可以增加新球季的调度灵活，因此不急于提 QO 给 Hoskins。 即便他真的很喜欢友爱之邦，也愿意回归，若真有需要，球团再看有没有机会用比较便宜的价格签回即可。 Hernandez 今年敲出26轰，是水手阵中全垒打第三多的球员，但打击成绩就比 Hoskins 逊色不少。在31岁的年纪投身市场，身价可能不会太好看，单纯不值得 QO 的价码。以上就是球团在对球员提 QO 前可能会思考再三的点。对球员来说，除了本身实力跟伤病，是否接受 QO 也成为影响他们身价的重要因素。说穿了，就是球员本身值得让新球队甘愿为了他放弃一支签，因此有些球员会选择接受 QO， 多等一年打出好表现后，再次到市场寻求老大约的机会，或是签下短年限合约，每年都拿好拿满，如此也能将 QO 的影响降到最低，并拿到最多的钱。最后回到大谷，天使对于大谷的喜爱与执着已是人尽皆知，延长合约也是一提再提，希望他可以留在安纳罕，甚至为了在最后关头挽回大谷的心意。面对球队季中伤病满营，战力远不如其他对手的情况下，仍旧掏空贫乏的农场，换回多位级战力，只为了让大谷能够以天使球员的身份在季后赛出赛。虽然作风相当照进，但也看得出来，天使为了留住大谷，已经做出了最大的努力。但大谷取得 FA 资格是时间上的必然，球团也不可能单压大谷，一定会为自己留一条后路。提 QO 的决定是让球队获得补偿，完全是必要而且合理的操作，而且对大谷提出 QO 这件事本身不影响他们跟大谷继续交涉，只要大谷还没确定下家，天使都还有机会把他找回。至于大谷身上绑一个 QO 会不会对他的身价造成影响，开什么玩笑，他可是这个世代最伟大的棒球天才，没有球队会拿这个当借口忌惮签下大谷，所以也不用担心他身价因此被影响。
以上就是大谷翔平投入自由市场必经的 QO 介绍，当然对 QO 还有很多细节可以介绍。今天的影片是入门取向，至于休赛季操盘，不是只有看谁赚谁赔，更有趣的是球团与球员间的操作探讨，也欢迎大家加入会员，并在社群中与我们有更深入的讨论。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喜欢我们的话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同时用我们的 Telegram 还有 Instagram 社团账号。这里是生僻45度，我是米顾问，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